好，可以走过来了，让我开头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一翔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来这个台南啊，台港休闲农场有没有客家人？有没有客家人？台港哎、欸，这样念吗？我们这一次呢是走一个亲子的旅程吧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这一次是为了这个、啊、你不召唤一下我们今天的大魔王？阿俊，过来！来喽来喽，大魔王来喽，大魔王，你们大魔王啊！今天是为了你来玩的呢，耀俊。哇，我很喜欢这个步道。哎，我觉得这趟很适合。哎，你们刚好出来夫妻之间嘛，你们俩刚好练习当爸妈了。全票200，如果18的话就是250。然后那个小朋友的开车也可以宽一点，他蚊子比较不会靠近。啊，好。哦，你们有喷防蚊液吗？帮我喷。我帮喷，我帮喷。哎呦喂呦，是水枪哦！不是，我刚刚很香。哎，这是驱邪哦。刘军，你看那边，那什么？你们看溜滑梯，你要不要去玩？张总，我带你去玩，你溜下来。来，慢慢走。哇，这个小朋友适合吗？挺陡的，丢下去屁股会破皮啊！这没有下去哦。好像不能溜哎、欸，怎么办？刘军，你在溜滑梯哦、喔。我们在走滑梯啊。哈哈哈！哈哈哈！哈哈哈！你要这样玩？ 好玩吗？好玩。很快吗？啊、你把这个拖去旁边。哈哈！去哪里呀、啊？哎呦！超酷的，他的攻击都是直接到处跑的，这边也有，里面一只，然后这边也一只，这边也都是攻击的游乐场啊。啊，这边有什么兔子、欸？好可爱的兔子哦，看到吗？他就趴在这边，摸它会不会被咬 ？Hello， 呦呦，要不要吃？要不要吃？他不理我，好吧？啊。对对对，好像是这样抓着，然后这样弹弹弹的。没关系，我长大了。你长大了。然后现在这一区呢，就是 SPA 区，就是你外面只要加50块钱的话，就可以来这边做 SPA。啊，他 SPA 长这样。平日这样子讲，买 SPA 的话这就北河了，因为基本上什么设施都没有启动。我们到吊桥了啊，大家有看到吗？那个桥那边全部都是那个树枝，看一下那个，那这。他长这样，他长这样哎，啊，来这边变这样，对啊，那根本没办法走吧，全部那树叶啊、树枝什么都卡在那边，越战风吧。我们点的是那个4人共享餐，1600，然后我们那个门票折一折，总共是1000的，啊，1200的餐剩的就是4碗这个竹香焖饭，一个汤，一只鸡，一个野菜，跟这是竹笋的样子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讲一下感想。刚刚那个在餐厅里面，因为他们老板在啊，我讲真的，那个鸡肉真的超硬，然后完全没有汁，我觉得很不 OK 啊。我觉得它里面比较好吃的就是那个饭，然后还有那个酸的竹笋，然后剩下的我觉得都不及格，跟好吃沾不太上边。不爱。我们今晚入住就是台南的游艇饭店，对，还没到秋天时间，所以我们先来无边际泳池是吧？那你相信我变一秒钟让林佑君生气吗？你不是奥特曼？原来这么简单哦、喔，这么简单，我以为你要挖屁股然后去用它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佑君，你有生气吗？那这一区呢，算是露天的包厢啊，就是你可以在这边喝酒、喝饮料啊，然后跟看这个湖。哦，对，啊，这边的水都是不能玩的，泳池就在那一区。它泳池的空间就是这样子啊，然后可以直接看到那个湖，哇，真的超赞。凉亭啊，然后这边有一些SPA区的，对，然后我们准备着装。哦，还有这个、哦、桑拿室是不是？准备着装玩水喽。你们看哦，这个无边际泳池，它这边的景色是可以直接到。这个哦，湖边这样子，然后我们等一下搭船搭游艇的地方好像就在这一区吧。然后呢？我们又要进去了，打扰了。哦，哇，好棒！来，你要不要逼？要不要逼？来。哇，看这边超大，好大哦！看一下冰箱有什么。哦，佑君，你看，好多果汁哦！你要喝什么？这个叔叔要了。
好，剩下给你选。葡萄。你要葡萄汁啊、哦？你问妈妈看可不可以喝。葡萄，葡萄。可以。然后我们这边就是茶具啊，然后洗手台嘛，卫生纸，对，然后和一些饼干这样子。这边就是放外套的地方，然后这边一些室内做保险柜。好，这个大桌子，又去我们晚上可以这边吃宵夜，阳台之一，好不好？阳台其一，上次来也是有这个。再就是往这个景。哦，我看到等一下的游艇了。哦。嘿，怎么了？饼干和饮料看电影。等一下，我看好。我被魔法攻击了。怎么魔法攻击？我被。今天的睡的地方，这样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阳台可以出去，整个湖景。然后这边有一个电视、沙发，房间就差不多这样。A few hours later.吃晚餐咯，我点的这个是牛肉炒饭，然后牛肉汤，牛肉肉炒饭，对，牛腩汤，这是牛腩汤，牛肉炒饭，这是超好吃的吗？哪有啊，牛肉，我们吃这间是叫阿彩嘛，对不对？我听说很有名，我们就来吃看看，朝圣一下。你吃麻油会不会对小朋友影响？影响啊！哦，它麻油味好重，你点错了。你应该点炒饭的，这很好吃。但是我觉得炒饭真的，我觉得炒饭跟烩饭比，炒饭好吃。这样一盘160，然后汤这样120。你的奶要怎样？多大？你用比的？很大。啊，妈妈的嘞？我爸爸的很小。多小多小了？你用比的？你比给我看。我没够。小军，这样子啊？还是再小一点？妈妈你讲超飞哦，一定要给你十多点人才能很小，我想多小比的，一如叔叔比较小还是爸爸的比较小？今晚上快12点了，对，我们刚刚去吃完之后呢，唱歌唱到现在11点半，然后等一下就准备吃咸酥鸡，700块的咸酥鸡啊 ，yes。爽吃一顿，这哥哥怎么一直吃啦、啊？好没这哥哥一直吃呢，那个鱿鱼没了。谁给你？他一直不来。他刚才说什么你知道吗？他说小孩要饿要喂东西没错，可是爸爸要先吃饱。妈的，不要为了节目吧，不要为了效果就抢。小孩子呢？我有那个录音。姐姐，你看到没有？我女儿饿了，不要。小声，姐姐，我们现在可能需要拍一个企划，就是我们可能要2分钟之内把这边吃完。有耶！有没有那个嘞？快走心啊！又要吃嘞！你又居然没睡醒，我叫他起床嘞。感觉完全没味道，就不要太期待。觉得还是姐姐的。这个也播是不是？不要逼掉，逼掉，逼掉，把它逼掉。The next day， 这是昨天陪我睡一晚上的床，这个床很好睡，尤其是睡醒看到这个景，整个心情就好了。最后有没有开心？队长，队长，什么意思啊？这一晚，而且还是看动画，看得很开心，看得很入迷啊。好吧，我们问他，妹妹有没有开心？有没有开心？好开心哦，好开心哦，好开心哦。
because you laugh when you get mad. And when I wrap my arms around you, suddenly we just forget.